团 Dragon Pony 9月26号以首张迷你专辑正式出道，曲风多元的 Dragon Pony 全员都是音乐专科出身，才华与实力兼具，作词、作曲、编曲、混音及母带后制统统自己来。他们最近惊喜翻唱了金曲乐团《草东没有派对》的歌曲，主唱泰奎的歌声极具穿透力，让不少网友大晕船，欢迎大家一起入坑。拿着笔想写点东西，以为肆无忌惮深藏藏意，没人理也没关系，至少我还有，至少我还有。你说你不想在这里，我也不想在这里，但天黑得太快，想走早就来不及。Fake it in the